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今天很开心跟大家分享，染疫后如果一直反复咳嗽、走路会喘，中医如何帮忙可以修复得更快呢？锦良妙计一是什么？在门诊，最近我们很多病人都会过来告诉我们说，我已经染疫后超过2个礼拜了，为什么还是一直常常咳嗽，而且很累？那走路爬个楼梯就会很喘，很担心会不会永远存在这个后遗症？其实不用紧张，医师会教你怎么做哦。首先，步骤一，我们要先观察自己是不是有心肺功能是不是有异常的变化。那我心脏血管到底有没有受伤？可以观察到几个部分。第一个，如果我们有异常的心跳变得太快、变得太慢，或是不规律，那常常有一些轻微的心律不整，我们病人可能会出现干咳或是胸闷。那我们活动的时候，如果呼吸很喘，或者常常会胸口闷痛，甚至冒冷汗，这个都要注意。还有我们要注意，像我们的2个脚下肢有没有水肿？那平常的血压在染疫之后，是不是比平常变高，或是变低，非常明显？那会有异常的全身的疲倦，还有无力。那同时呢，如果心脏功能变差的时候呢，胃口就会变差，而且会肚子胀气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想一想，我们自己有没有这些症状？那再就是我们的肺呼吸系统到底有没有受伤？平常我们可以观察休息或是活动的时候，我们的血氧是不是有低于95以下？在家里可以用家用的血氧机，然后帮自己量测。一样的活动有没有明显的呼吸喘促会特别的明显？那咳嗽的时候，痰或是鼻涕量会不会变得更多？尤其是黄痰或是灰绿色的痰，或是鼻涕跟痰有异常的气味，就要特别去注意。那我们一部分染疫的病人可能会出现反复的低烧，还有可能会出现哮喘的声音，或是异常的一个呼吸声音，这个都要特别的注意。大家看一下，我们从右边这个图，从鼻咽、咽喉、气管、支气管，甚至肺泡那这些地方都有可能是我们呼吸系统会受伤的一个部位。那我们可以做一个居家的一个简易测试，也就是我们可以在用耳朵贴在上背或是前胸，可以仔细听哦。那这个时候就可以请家人可以用力的吸气或是吐气，那就可以听到呼吸的一个声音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跟大家分享怎么样叫做异常的呼吸的声音，好，大家可以听一下。这是一个异常的喘鸣声，这个是细小的肺泡发炎的声音，这是上呼吸道阻塞的一个喘鸣声，这个是气管有窄小的声音，这是肺泡有发炎异常的声音，这也是低频的一个喘鸣声，这是我们热膜发炎的声音。这是我们支气管再加上肺泡都发炎的声音。这是我们肺部有感染的声音。
所以在这边大家可以听到，哦，原来异常的呼吸声音有那么多种，所以很重要的，只要我们发现有异常的时候，一定要先到医院的胸腔内科或是心脏科要做进一步检查哦，大家一定要记得。